你挤那酱，差点没给我整喷了，呲一下子，呲一下子，吓我一跳。挺好的。小哥，你这蘑菇熟了吗？熟了，我炒得有10分钟。你光炒不行，得炒之前得搁水焯一下子。我帮你焯了。没焯啊？没焯。你别给我俩整中毒了。关键这蘑菇尝不出来生熟啊。忘烧了。不烧能吃吗？能吃。嗯，那好吃点。我就喜欢大口大口吃。那一会儿我再炒一遍，再炒重炒一下。你可也少吃点吧，你多吃点肉吧。真香。你不给我，你逗死我干啥？真香。不吃不吃，咬手吧。好了，你别吃蘑菇了。没有。别吃蘑菇了，你不焯真不能吃。你没看电视吗？吃两个蘑菇都吃吐泡泡了。吐泡泡那个。